哎，这也不是优惠券呀，这是安装什么东西？一个网址呢？记者扫码后，手机屏幕出现安装程序的提示信息。当记者按照提示信息将程序逐步安装完成后，李科告诉我们，此轮攻击已经成功了。咱们的这个手机就应该已经被控制了。啊？哎，我听到你的声音了。对。哦，我自己的声音也在里面。没错。这什么情况？你的手机现在已经是一个窃听器的这种状态。哇，就是安装了一个 APP， 然后我们的所有的情况都已经被控制了。没错，比如说我们现在还能控制你的手机做其他的事情，比如说我们在你不知道的情况下，可以用你的手机给你其他的朋友发短信。当测试人员在被控制手机的电脑后台输入手机号码与相关信息后，被输入号码的手机立即接收到此条短信。哦，真的已经发送过来了，而且这个号码就是显示的我的号码。没错，没错。而此时被盗发短信的手机上却并没有显示相关的信息发送。在你不知道的情况下，黑客可以在你后台完成这个东西，你在前台是，你在你的手机上是完全没有感知的。对呀，那他是不是利用这种手段，就是来进行欺诈，就骗钱啊这种？还有一种情况，你给我拨打电话的时候，他完全可以听见。监听。对，我可以给你打一个。好的。你可以试一下。这个是手机铃声了吗？哦，这所有的话都可以听得到。喂。喂，你好。你好。所有的声音这里面都能听得到。没错，就比如说我问你我的银行卡密码是多少啊，我真的好像记不住了，然后你在电话里告诉我，这个黑客就全部都能获取到。所以其实我们通电话的时候的一些重要信息都会被它监听到。没错，没错。哇，这个功能实在是太强大了，我觉得。另外呢，它还能打开你的摄像头。啊。这个是偷拍。对。它这个是。用的哪一个摄像头呢？是前置还是？现在你看能拍到咱们的鞋。哦，真的。这样呢？那是不是同样它也会有这种录像的功能呢？可以，只要那个流量带宽这个足够的话，是可以实时传视频的。除了通话监听到发短信远程控制手机、偷拍照片和视频，并能实时传输到进攻者的电脑中之外，测试人员甚至可以对记者的手机进行定位追踪。此时记者的手机已经完全被测试人员控制在手中。被连番攻击之后，记者想到了关机这个防御方法。你现在可以把手机关机。关机？对，关机他就没办法了呀。那么关机之后是否就可以摆脱控制了呢？我关机了之后，声音还是有。就是在刚才所有的功能在你关机下都能实现。我觉得这个真的，如果控制不好的话，情况太严重了。是的。那像这种情况，我们应该怎么防范啊？我们在生活中要避免此类陷阱。信息安全测试人员给出的建议是：来历不明的二维码不要扫描，扫描二维码后若出现安装软件的提示，不要轻易安装。扫码时也可使用安全